今天来生呛个八爪鱼，浇一点酱汁。哇，这个场面，哎呀，直接粘到锅，粘到碗上，控制不住了。哎呀，这样吃吧。 再加一个，有谁看到他在动？一个没吃过瘾，再来一个。动了动了。 来一碗最贵的面条，哇！来吃个海参，我老公可说了，这个视频红心过300，明天给我整一只10斤的。哇，6个斤多的海参，营养价值所在。免费的红心给我来上一个，来一只2斤的皮皮虾，8斤的皮皮虾说了，这个。 视频双击过300，下个视频让我吃8斤的。哇，肉肉，双击，这么大个，给我一个双击吧。来5只大鲍鱼，我老爸说了。 这个双击过500，老公不给我买鲍鱼，他给我买一只5斤的啊，好想吃啊！哇，鲍鱼底下是内脏，不能吃的。小红心，给我一个呗。